只有我们俩了。我再也不会离开你了。你这次干嘛离开我？我说过会保护你不受伤害，可我害你受伤，害你倒霉。我以为我离开了，或许你就会安全，过安稳日子。刚来的时候怎么没这觉悟啊？现在马后炮，完了。为什么完了？现在你带我上刀山火海，我都不会当逃兵，所以你也不许逃。可我还在闯祸。慕容杰伦，我受伤也好，意外也罢，都不是你的错。但如果你现在真的要离开我，才是对我最大的伤害。时间过得很慢，我想你想了好多好多遍，一天都还没有过完。如果没有你，我真的会很恐惧时间。你这个人说的像恋爱高手一样，做事就像个傻子。你发誓再也不会离开我？我刚说过了。说过和发誓能一样吗？你发誓我向陈美如发誓，从今以后绝不再随便离开陈美如，死也要死在她身边。不许说后面的。美如。嗯。你脸红了。说话撒谎了。这么黑也能看到我的脸。看不见才好。只有我们俩了，更好。你瞎开心个什么呀？因为我也怕二舅妈，所以现在更好。